1个月之前啊，滕州史先生他们家的空调突然之间坏了，而说起坏的原因，真是有些蹊跷。2022年8月份，在那个滕州博伟电器，花了22000多块钱装的格力的依托式的中央空调。当时我们只是从那儿买了空调，因为是那个经销商安排的那个安装的。在1个月以前的话，我们开空调的时候出现故障，我们就找那个格力售后，那个售后那边来检修以后，说是腐蚀了管道。目前呢，我们是来到了史先生房间的这个次卧的地方，在上面已经拆掉的这个空调口，根据格力官方的这个售后人员的介绍，就是这里面有一个部件因为沼气腐蚀的原因，所以说造成了损坏。他说是那个沼气腐蚀的，说那个污水管沼气腐蚀呢已经脱落了，那生锈都有锈了。那为什么那个地方会有沼气呢？因为我们也不太清楚，我们这个楼房构造从来没改过。我们质保应该是格力整装应该是6年，质保。现在是那个官方那边说是要自费修。史先生夫妻俩没有更改过房屋结构，空调也是由专业人员安装的，现在却因为沼气腐蚀导致空调损坏。格力售后人员判断这不属于产品质量问题，无法免费质保，这让史先生夫妻俩犯了难。为了搞清楚为什么污水管的沼气会影响空调，记者联系了此前上门检修的售后人员。他们家空调那儿到底是什么零件坏了呀？是空调的内机蒸发器，是因为室外的那个外机位嘛，正常的是外机位是卫生间外面，它有一个外机位。它有一个外机位呢，但是有的用户呢，他没有就是使用这个外机位，所以就把这个卫生间的这个空间呢外扩了。外扩之后，然后改这个下水道嘛，把那个原来的空调的冷凝水管，空调专用的冷凝水管改成污水管了。污水管所产生的沼气，把这个铜管子，就是蒸发器的铜管，全部给腐蚀掉了。这名售后人员介绍，他通过对整栋楼卫生间外侧空调外机位现状的观察，以及史先生家中央空调损坏的情况，得出了这样的推断。对于空调的这个安装的这经销商，对于空调厂家来说，对于用户来说都是受害者。修那一处的，就是您刚刚描述的那个部件，大概需要的花费得在多少呀？得接近2000块钱吧，具体的那个我没查那个价格。是只修那个次卧那一个位置就行，还是说其他的地方检修之后也有可能出现？目前为止，我只查到那一处漏点，就是说空调的铜管发生了漏浮的现象。如果说它这个是有污水管的污水管的话，后期这个污水管还会产生沼气，还会对别的用户造成伤害。如果说能对这个空调进行保护的话，只能是在那个空调的冷凝水管那个地方，加一个那个止回阀，就是水能正常流出来，但是里边的那个腐蚀性气体进不去了，就是单向阀一样。厂家这边如果明确表示这个是非产品质量问题的话，您看看能不能有一份这个书面的一个答复？这个我得给上面申请一下。这个因为我是下面的网点，我没有办法授权。因为我们管道都没有问题，没有改管道，就是咱上访的时候什么样就是什么样。其他邻居改没改，我们也不知道，我们不可能一家一家的问，我们也没有这个资格问人家，对吧？我不可能是因为买了空调让它坏就坏了就扔在这里了，因为它现在就在次保内，对吧？免费维修好就可以。史先生家所在的楼栋究竟是否存在业主改管的情况呢？记者与史先生一起来到了物业办公室，物业工作人员表示，目前不清楚是否有业主私自改管，但物业如果发现有相关情况，会沟通业主及时恢复原状。随后，记者又与史先生前往了经销商处，了解他们对目前空调故障原因的了解情况。首先呢，作为维修来说吧，肯定是由厂家专业的维修人员他们去看这个机器的问题。我们呢，作为安装施工啊，我们这边去看了一下，就是从上往下看了，从1楼到上面可能有几户啊，都是这个，好像应该是改了一下这个。比如说，只是可能改成卫生间了。本来只是一个排水的管道或者雨水管道，那可能改完之后，污水啊排进去之后，它这个东西它不就是这个气体就会产生发酵啊？因为它也不是短期的，它肯定是长期慢慢顺着这个反流进去。
经销商售后人员也表示，当时安装空调的时候，楼房还是毛坯状态，其他业主家的情况难以了解到。不过，目前他们判断空调故障的原因与格力售后网点工作人员的推测基本一致。出于服务客户的角度，经销商售后人员也愿意为史先生跟厂家沟通，尽力争取一个更好的解决方案。我明白大概的意思了。我需要咱这的诉求就是维修好。维修好。对。您看这样行不行？你给我1天时间，我明天给你回复。我给厂家供应商联系一下，就是400这块也对接一下，售后安装的我们也联系一下。看看这个问题怎么尽快的解决，明天我给你回复。你们要是尽可能这个费用这一块呢，到时候我看看什么情况，具体到底是谁的原因，不管这个费用怎么出，然后呢怎么去划分责任，咱先把这个事情解决了。在采访的第2天啊，空调厂家的工作人员还有经销商一起来到了史先生的家中，最终商定呢，由经销商和史先生各承担1半的维修费用，同时还更换了空调冷凝管的这个排水管线，避免此类情况的再次发生，问题解决了。